号称保定第一锅，直径1.2米，重达1.7吨，一次能煮2头牛，再加2吨水，坐落于河北保定。来这儿吃的都是老保定人，非富即贵。技术和配方来自白烙春老农创办于1923年，它是屈指可数牛肉罩饼泰山北斗，百年老汤，多种秘料。多年里，5000多位同行前来暗访、爬窗偷学，始终未能摸透其中玄机。白家罩饼每天都要出300吨，开车来吃的人堵死2公里，保安25小时巡逻看守车辆，制作极其复杂讲究。我叫白刚，白家罩饼的第4代传承人。牛肉一定要用刀切，大饼一定要用手撕。荷叶饼手撕到云彩状，葱丝切5厘米，粗细均匀。牛肉肥而不腻，瘦而不柴，大刀切片，卯时熬汁，再3成热、5成热、7成热浇灌沸腾时，2两饼摆盘，2两牛肉片，葱丝点缀，在肉汤中淋汤照透后，入口牛肉酥嫩爽口，汤汁浓香四溢。只要吃上一口，60岁的老头瞬间血气方刚，猛如虎。